好，8大武林高手已经聚齐了，到底第一个故事大会要分享的是什么呢？请写下你人生中受过最大的误解。误解。最大的误解。打个比方，比如说别人都以为我是个花瓶，你这个比方很不恰当。不恰当的比方是误解啦，你懂不懂？所以是最大的误解。也没有这种误解。好，这个例子大家听听就算了啊，我们开始写。那这纸不够，纸不太够。因此只是误解，不写太多。懂。都写完了吗？好，写好了。好了。好，谁先讲？你说你吧。啊，我说我啊。哦。小时候呢，所有人都误解我是一个女孩。啊？真的吗？他们都误解我。后来他们怎么发现你是男孩的？结婚以后了。太久了吧也。因为那把秀发可飘啊那种的。我也被误解了，刚刚过来的路上。没有，我觉得无所谓啊，因为你误解嘛，所谓误解就是没办法解释，向人家解释的一件事嘛。因为我从小除了长相以外呢，而且我人挺斯文的，最主要的是我是一个非常细心的人，所以也免得费唇舌来帮自己辩护啊，或者什么。你说我是什么就什么了，就是还是要和自己和解就好了。对呀，所以一直练下来了，就变成今天的千面影帝啊。谢谢。接下来我们要看看佘诗曼老师。哦，我啊。来，请亮牌。我和黎姿不合。本节目由胡姬花古法小榨花生油赞助，胡姬花只做花生油。本节目由上汽大众豪华旗舰 SUV 全新途昂 X 赞助播出。本节目由三星 Galaxy Z 系列折叠屏手机赞助播出。本节目由让小宝宝先吃上有机食品的君乐宝优萃有机奶粉独家冠名。本节目由让小宝宝先吃上有机食品的君乐宝优萃有机奶粉独家冠名。本节目由三星 Galaxy Z 系列折叠屏手机赞助播出。本节目由上汽大众豪华旗舰 SUV 全新途昂 X 赞助播出。本节目由胡姬花古法小榨花生油赞助，胡姬花只做花生油。我和黎姿不合。不是误解吧？这个不是误解吧？这个。怎么回事？这个解释。因为那个時候我們拍《金枝欲孽》嘛。咁你即係話你係天下間最可憐嘅人啦，係咪啊？就算我再可憐，都唔關你事。我哋面自己輸晒啦，你仲想點啊？你輸晒，咁我又得到啲乜嘢啊？那年她是拿了最佳女主角，然後很多報道都說我就跟她不好了，然後就不和了，是這樣咯。那你跟他本來是朋友嗎？朋友，但那個時候因為每天都要拍戲，哪有時間出去玩啊、吃飯？沒有的。你能聽出來嗎？是朋友的朋友。沒有啦，那個時候因為天天拍戲，對白很多，也沒有必要去解釋，所以就一直都以為是不合。不是跟黎姿不合，是跟所有人都不合。那個時候，尤其是你。如果當時就有微博的話，你看到這樣的新聞，會不會想發一條微博跟大家解釋一下？也不會，因為我們不是那種人啊。但我們自己知道沒事的嘛，所以我們也都是很低調的人，我們就不解釋了。結果去年我們出來吃飯，然後我們都拍了個照發微博了，然後所有人都知道，但是17年後哦。哇，不合了17年，終於好了，以為。剛剛宋賢哥一直在扮演那個部分網友，他一直在說他們17年後終於冰釋前嫌，就一直在旁邊解說。所以就是
没有喽。也是一个没法解释的误解。所以也借着这个收视率那么高的一个节目来非常好，非常好，澄清一下啊。我们是好朋友。哎，那我们也很喜欢看 TVB 的影视剧嘛，我们也很关注你们的台庆啊这些活动，就是真的会有同台竞技之间想要跟谁 battle 一下吗？有啊，有，当然有啊，在自己的心里面而已啊，不会演出来吗？那不会。好，红姐点一个，您觉得下一个交给谁？我都看你。哎呀，我分享这个真的是太难分享，因为我一般受到什么误解，7点钟误解我，7点10分我在网上已经说完了，就解释清楚了。但是我最近一大段时间有很多观众呢就会觉得我录有些节目比较委屈。比如说有的时候大家扮很多很好帅气的造型或者怎么样，我永远分到一个最丑的角色。当然，其实是我本身底子就是那样子哈。还有一方面是因为我自己真的很喜欢演那些很怪里怪气的角色，因为我觉得那些角色很奇怪，反而我演他的话更能让那个角色更好玩，不是他们就是挑剩下给我，是我自己挑的。希望大家看我所有节目的时候都是怀着高兴的心来看，而不要特别心疼我，没必要，因为我真的很热爱这份工作，所以就希望看的我节目都高兴。你今天演的这个就是帅气的角色呀？对啊，今天给我太帅了，我还有点不高兴呢。对呀，我想演这个。我那个厉害了，很厉害。我那个误会了，到今时今天在网络上还流传的，还在说。对，就是说呢，就是有一个有钱的跟我谈恋爱就是我连巨大的财富都放弃了，而且他把整个我跟我太太的这个故事，他混在其中一起说。真的就是我认识我太太以前，她在 TVB 的时候曾经真的出过车祸。那误解就是他把整个故事融合。当时我有一个那么有钱的一个机会，但是呢，我为了照顾太太，她撞车了，我为了照顾她一辈子，我拒绝了一个巨大的财富，还要跟我太太上用一生，好感动，很感动。所以那个我懒得解释了，就这么美好的男人。这个误解故事对你是加分的，大家看完以后觉得你人好。对，我太太就说你有那么好吗？真的吗？有这个人出现过吗？美丽的误会就没有再去解释它了，不需要解释了，因为整个故事是写得很美好的。从我出道到现在吧，就是我听过比较离谱的哈，就是说我爸带着我带资进组，后来呢引申到资源咖这3个字。资源卡。对，然后后来又说我什么亲戚是上面制片人啊，或者怎么样，就是因为我家庭就是爸爸妈妈都是普通的工人。是他爸跟他妈都是普通的工人。普通的工人，对。跟我一样是个美丽的误解，美好的。下个问题，好，我们来看一看英子的故事。就是之前就是介绍的时候，我说是仙女落地。如果你要用一个形容词来形容自己，会用什么样？仙女落地，就是它是2个词，不是连在一起的，是要把它划分开。仙女可能就是大家固有的印象，我经常演一些。比如说仙女啦，然后比较美的一些角色，大家会认为你可能，生活中你也是这样一个仙仙的、美美的形象。但实际上，落地呢是指我个人的性格比较接地气儿，然后大条，有点女神经的这种感觉。但是我想表达就是，我剧中和我生活中其实是有反差的。当时那天特别紧张，我就说了“仙女落地”这个词儿，就导致大家先入为主的误会。她跟我都是山东的女孩，完了我可能之前也是有看你一些节目，会觉得英子相处下来跟我之前想象或者听说真的是完全不，就是非常典型的山东的很耿直的那种姑娘。我们给你加油，英子。好，加油！谢谢大家。我们问一下红姐。其实我真的有一个想解释的问题对，很多人都觉得我是很专横、很霸道。在这个节目其实前面都有骂我很多那种很霸道啊，气场。对，那种其实不是，因为我是一个挺热心肠的人。
啊，然后我的朋友啊、经理人呢，有时候你为什么要分这个镜头啊，还要分那个对，我说无所谓了，真的。如果我观众不喜欢看我，我分给谁都没有用。对，我觉得是这样，因为我曾经也受过人家做访问，那记者啊，你走开，所以我觉得有时候我站在那，谁一起。不是很大的事情，可是我觉得这样会让他们都很舒服，因为我受过在后面没人叫我进来，我知道那种难受。只是我真的有时候话太多了。没有，他是一个非常耿直的人，他都是为你好才说，他如果不是为你好，他就不管你了。我不说话的，我是不说话的。其实这就是年轻人很喜欢的一句话，只有自己淋过雨才会为别人撑伞。所以很多年轻人很喜欢我，可是也有一些比较年龄大一点的就不太喜欢，就觉得我好像是很专横啊，很霸道啊。其实真的不是，因为我觉得我能掏出来的东西我都掏出来。我要告诉我自己，从来不要做后悔的事情。所以每做事情我都想得很清楚。虽然我可能会得罪你，或者是你不喜欢，或者观众不喜欢会骂我，可是我觉得无所谓，我对得住我自己。谢谢红姐的分享，很坦诚的分享哦。沈月，我真的特别感谢红姐每一次对我说的话。然后我觉得自己在这个节目里面录到这一次，我觉得自己已经越来越自在了。然后红姐当时在后台也是过来安慰我，但是我看网上的图片说我还在扒拉红姐，说走开，走开了你，走开了你。但是那个我都不知道自己在，他已经很慌乱了。对，我不知道自己当时在干嘛。反正我没事，我没有埋怨你们，真的我没有埋怨你们。说实在的，我真的觉得他们是很好的。第一，承受那么大的压力，然后第二呢，真的有很好的外形。演员是很重要的，这是天给的。然后好好走自己最好的路，好好走。所以我就想看到他们全部是以后是很有成就的。好，我们让月月做代表拥抱一下红姐好不好？代表我们，谢谢红姐，谢谢你，谢谢。好，8位都分享了自己的故事和误解。那接下来你觉得他的故事最好，我们就把自己的牌交到他的手中。那我就给诗曼姐好了。原因？她说她其实没有跟黎姿不和，也是解开了我的误解。没有了，就是我们不太清楚具体情况，但是听本人阐述之后就哦，确实如此。我觉得应该给佳慧哥，因为我觉得你很 man， 怎么会觉得你是像女生呢？真的，红姐，我给你英子。对，谢谢红姐。我希望你好好的走，不要再左右摇摆。好。那我就把我这个牌给大红姐了。红姐啊，我也给红姐。我给红姐，因为红姐太好了。谢谢。我也给红姐。感谢。她今天玩游戏的时候，让我看到跟平时我印象中很不一样的她，就很可爱。我们掌声恭喜红姐在这一轮故事大会获胜。故事大会第2轮，你觉得人生中最厉害、最难忘的经历是什么？谁想第一个分享？我跟水母们游过泳，和水母游泳对，就那种特别小的水母，满满都是水母。我吃过水母，凉拌海蜇嘛。就我跟猴子一起洗过澡。去三亚，
给自己订了一个山上的宾馆酒店，它那个环境是整个就是你觉得你在动物园，然后你就在里面洗澡啊，然后就觉得哇享受大自然，然后我感觉上面有个东西，然后我一回头，一个猴子这样。结果他就跑下来了，他也用水在撩。哇塞，那种感觉就是，我也不知道我把他当人了，还是他把我当猴了，就反正就是一起洗澡。他有没有问你借你的沐浴露啊？没有，刷牙了还。我有5个，你们挑啊。5个。美人鱼角色中毒，金庸离开。中毒。中毒，好，给大家讲下中毒。我全家中过毒。哎呀，一氧化碳中毒很严重的。哇！因为我们老家过年是烤那种炭火嘛，然后就山上比较冷，他们就没开窗户，就在那烤炭火。然后我一出那个院子，就外面是新鲜空气，我就头特别晕。其实那个一氧化碳中毒，如果在屋里面你是感觉不到的，就是好像很正常的样。我妈还说我乱讲，我妈说我是自己身体不好，她就想打麻将继续搓麻将，但是我就把那个窗户都开了点窗，他们还算通一下气会比较好。到了12点就是要放烟花了嘛。我们说出去看烟花了，一出去我全家呕吐，一闻到新鲜空气以后，好像那个胃就反胃顶上来了，大难不死。等于你救了你一家人，救了爸爸妈妈，还有好多亲戚。哇，救人一命胜过7级佛祖，哇，你太厉害了！了不起了不起了不起！有一个人的故事跟你一模一样，你们家也中毒了？没有，我的主题也是大难不死。大难不死，什么毒？我没有中毒，就是我感觉我从小到大就经常遇到那种会危及到生命的事情。哎呦！就我很小的时候，我爸去钓鱼，他在前面钓鱼，我在后面，我们是在一个田埂上面，我就翻下去了，掉下去了，然后我爸不知道，还在前面钓鱼。田埂是下面是那种泥？不是，是河。你爸从这边把你钓出来了，哎，你怎么道歉？没有，不是，他是从后面掉下去，结果他把一个鱼竿啪把它勾回来了。第2次感觉自己大难不死是在剧组拍戏的时候，早上坐那个出工的车，我醒来的时候，哎呦，车头没了，就整个车头就被撞了。司机呢？司机还在，司机还在。关键是没了之后你才醒的。对，就醒来，哎呦，车头没了。那你完全没事？我完全没事，因为我系好安全带，也都没事。哦，那太好了。对。我这真的大难不死啊！你。对，然后还有第3次是在上海的时候，在街上走。麦快，你麦没了。我在街上走路，走着，哎呦，一棵树就是从我面前很大的一棵树倒了。就是差点也嘎了，马上拍张照。没有。我演坏角色丢了一个代言啊！好，演得太好了。17、18年前拍那个《金枝》的时候，有一场戏是我把黎姿很毒的就把她推到一个地方，要把她杀死吧。然后那个时候刚刚是中秋节。他们找代言要去演一个嫦娥，然后他们看到那个片出来，哇，他为什么那么狠毒的？嫦娥不能够这样，换人，然后我就没了那个代言了。所以之后我就15年没有拍过坏角色。后来演了那个《延禧》的时候，我考虑了好久要不要接那个角色，但时代不同了，对，后来接了还是很多代言。恭喜恭喜！我这个与其说厉害，我觉得是幸运吧，叫做眼泪成冰。哎呦！然后我当时是拍《鹤唳华亭》一场中场戏，兄弟决裂，我跟罗晋拍摄的时候，我们可能前面的那个情绪很好，导演就没有喊咔。然后因为在那个情绪里面，那个眼泪就滴下来了嘛。我们是在敦煌零下的那个温度，滴下来之后就结在冰就在脸上，而且他那个当时的那个情绪特别符合我当时的人物的那种心境。用了吗？这个镜头？用了，就保留下来了。所以我说觉得是一个很幸运的事情，老天爷给了一口饭吃，就只有演戏这一件事情让我觉得我很幸福。就有的时候我不知道啊，就是在我不去拍戏的时候，我会觉得自己无用，就我不知道我存在的意义是什么。我也会有这个。我就只有在剧组的时候，我觉得我火起来了，我觉得我怎么样都可以，来吧，
行，没问题，上。你明显你看到他一说工作，他眼睛会放光，对你是很爱很爱。反正都是每一个人都经历过的事情啊，在演艺界，他眼泪成冰啊，我是给冻到流绿色的鼻涕啊。我在伊春第一天开工都零下40度，站在一个冰湖的中间，穿的是一般的衣服，结果是他们用望远镜看到我流鼻涕，还绿色的，结果还得继续拍啊，擦完了以后拍完那天从医院检查。证实是肺炎，严重的肺炎。确实，在我们演艺圈里头啊，我们大家每一个人都有很多这种故事、这种经历。其实演员都是那种，就一开始拍总觉得我一定能把这个完成，而且我这一次一定要拼命，我争取一条过我。但有的时候就会忽略掉身体可能会承受到一些极限，但是好像劝不了，有的时候就是能完成。每次很辛苦，然后到了第3天，3、2、1，我又熬过来了。对，有时候40、50度高温，密封的地方，大古装。对。哎，你当时觉得啊挺辛苦的，可能熬不去，能熬，还是熬。2个月、3个月就熬过去了。都是这样啊，但是那个熬是开心的，还有非常自愿的去享受，应该可以说是享受的，因为我们太爱自己的工作了。阿佘姐呢，有没有遇到一些极端的情况出现？我3年休息了9天。9天是哪9天啊？就过年那3天咯，因为 TVB 就过年只有这3天。家辉哥，就曾经有一段时间连续工作3年，没休息过1天，每天跑3组，每组8个小时。哎，我输了。哎，我赢了嘞！啊？什么？我29天没回家睡觉。我不是3个月哦，我不是3天哦，我是3年呐。我是29天连续，后来我是3年连续没休息过，每天跑3组，每组8个小时。那我输了，我输了。3年都是每天3组，那真的很辛苦，觉都没得睡。转场的时候。但是现在你们的感情都特别好，是不是？他们现在都不离家，都缠着我。连我来录节目，他们都说要来。结果我把他们轰回去。很好啊。2个宝贝儿变成2个麻烦，现在都管着我，管得死死的。这个我输了，我拿另外一个。你们终于领悟到这个游戏的精髓了。我试过一次16楼要跳下去，下面是大马路，是没有安全的，这只有一个威亚。替身看了很久，他不愿意做，那就只能上啊。我就跟吴叔指导，就跟他说：“我说你躲在旁边，我冲到这里，你就一脚把我推出去吧。”我真的没办法跳那一步。
然后那一次也是很不可思议，是跳了出去3还是4楼，胃牙有一点松掉了。因为胃牙一断气，我们叫断气，就16条，你断了一条，基本上就也等于断掉。刚好那个旧房子有很多挂衣服的那种，对对，空就把我挂住了，然后胃牙就打开了。哇！我穿着一个我们叫龟背，就是那种护甲，是硬护甲，护甲都打穿。有时候你会想，哎，如果这个我成功了，也是荣耀。到现在都没有一个女生从16楼一条威亚这样跳，到现在还是保持住。你跳完以后没人敢跳了，也没有，只有成龙一个跳过那么高的，这女生没有。谈起这些往事，真的是心里有太多的触动感触，这就是真人真事。虽然听起来可能是天方夜谭，但是毕竟我在行内已经40年，经历过的你们说的这些故事，我都经历过太多了。我不敢说这是厉害，但是人生里头真的缺了那3年，对我来讲是一个终身的遗憾。谢谢。因为我跟他很熟，他所有的过程我都知道。那对于您自己呢？您会有什么遗憾吗？其实我人生没有遗憾哎，虽然我缺失了很多时段，我缺失了童年，可是我那时候我赚很多钱，我家里就很富足，对，能开饭，然后他们有一些稍微好一点的花费，就是我这边赚过去的。到了少年，当然有男朋友过，可是你不能因为自己去解决自己想要的家庭，然后后面的家庭你就别管了。我不能开口要那个丈夫的家去补贴我这个家，那我情愿是我自己要。我还想啊，再过2年吧，可能就原来2年又2年又2年之后就没了机会。那您受过的伤会告诉他们吗？他们知道啊。其实我们小时候在湾仔常常都会跑来跑去啊，这个大楼跳那个大楼啊。哇塞，从小已经练。对，其实我脸上我很多受伤，很多缝针啊，很多爆骨头啊。对。我真的是非常幸运，我这里20多针，我这里30多针，我这里跟这里10几针。然后我这个眼骨，这是拍苗翠花的时候，因为7天没睡觉，那天就已经很累，其实眼睛就闪闪那个星星，对，就去打了。明明是要低头，可是已经晕了，低不起了，就一个飞腿，整个就踢到我这边。所以我现在我鼻骨，很多人都觉得我怪怪，其实我断掉的，我这里断掉的，我整个是歪掉的。现在呼吸很困难，然后我这个骨头，如果你叫 X-ray， 你会看到这里是裂开的，所以眼科医生就说你千万不要给打到，因为骨头这里裂开之后呢，它不会再长回来，如果给打到，很容易眼睛会跳。哎呦，对，所以你，对呀，都习惯了，我妈都觉得。反正你还活着，他们都习惯了。你说他心疼吗？他会，肯定心疼。他常常都哭，可是他知道这是我的工作，总比在街上要饭的好。我输了。我一点都不觉得我自己苦啊，我觉得很骄傲的。那行。对，我人生很骄傲，我一点都不苦。其实红姐在您分享的时候。有一个人，他也很心疼您，因为他是您最后一部影片的见证人。让我们来用掌声邀请我们今天的特别的幕后嘉宾，他和我们的红姐、家辉哥都是老朋友了。让我们有请香港地区资深动作指导佛山蔡礼佛第6代传人陈忠泰老师。
今天很荣幸能够来到这个节目，看到我的好哥哥、好姐姐，然后几位老师，所以他就见证你算是退出武术界的。其实他在我眼里真的是一个小孩。我早期我们拍动作片的时候，他是一个武师，然后就看着他变成副武术指导。我愿意拍最后的一个动作片也是他的。对，拍完之后我就跟所有的娱乐记者啊，或者圈里面的人啊，都说我以后不再拍动作片了，因为身上的伤实在是没办法再承受。然后拍的时候，其实我很吃苦。Mr. K 的时候，我帮你准备了2个女替身，一个都没用。反正替身一上，阿泰不，我要自己来。他很少表现他的不舒服啊，不乐意啊，这个我是记忆犹深，我很感动，因为如果我全部都我要替身，那我基本上我不应该去拍，因为我以前那么厉害，是一个标杆动作演员，你现在是我什么都替身，都打自己的招牌，打得稀巴烂嘛。对，所以我在想，我51岁，我还是能达到当年的那种水准，我就 OK 了。对。红姐，你还记得这条绳子吗？就绑着我的那个，没错，很惨的那个。那天是吊在空中吊了12个小时，中间只有放饭、喝水，放下来，几乎都在空中。因为在马来西亚拍，那个温度真的是40多度，对，40多度。铁棚里面啊，铁棚里面晒太阳，那个太阳高温晒下来，对，还吊着。没放下来，因为真的是要赶时间。前面我吊着，然后是不断给打，你知道吗？吊着我在上被打，被不断的用铁棍啊那个。我那时候我特别为这个电影，我练到8块腹肌，还有肌肉，全是，所以我就穿着背心，对，什么保护都没有，就硬撑了。那天还要把那些铁皮的柜啊、冰柜啊撞到一塌糊涂，她是我心目中的女铁金刚。其实现在的新演员，我觉得最好还是先把功夫功底学好，不论身体也好，面对拍摄也好，其实是需要体能、跟经验、跟反应的。所以先把自己练好。对。特别感谢我们陈导来到我们的现场，感谢您，谢谢。好，谢谢。